你是来自哪里的？叫什么名字？来自那个江苏连云港，叫严小华。你这次来我们医院是为了看什么病来的？看那个膝关节流产。以前都是在多少个月的时候，怀孕多少个月流掉的？是5个半月到6个月呢。5个半月，是一开始就是先胎膜早破呀，还是说肚子疼？就是有的时候先破水，有的时候先出血，反正不一样。那这之前就流过几次？流过8次。8次啊。嗯。这次你来的时候是已经怀孕了吗？啊，是的。现在怀孕几个月？现在怀孕1个半月。1个半月。嗯。那你在我们这做的什么手术？叫那个宫颈埋骨手术。是在腹腔镜下做的还是开腹做的？腹腔镜下。腹腔镜就是怀着孕的状态下做的腹腔镜高位埋骨手术是吧？对对。这个手术的话也的确只有我们医院能做，其他的医院没有这项技术，也没有办法在那个怀孕的情况下给你做腹腔镜手术。嗯。那你现在的状态呢？现在状态很好。有没有出血什么的？没有。都挺好的哈。嗯。那行，祝你一切顺利。行，谢谢。你 QQ 号多少？QQ 号。有电话吗？电话有。多少？151-6135-1252。你愿意让同病相怜的患者和你咨询吗？愿意。愿意把你的视频放在网站上跟他们共同分享吗？分享你治疗的这个成功经验。好吧。因为好多患者他也。你在安泰医院治疗有什么感觉？感觉就是很好吧。怎么个好法？怎么说呢？怎么好法？跟别的医院比，你这不8次流产，这个经历也怎么样？非常痛苦吧也。嗯，对，就是感觉这次治疗嘛，痛苦也非常小，而且恢复的挺快的。跟你在来这医院以前的预测和那个预料是一样的吗？是一样的。是一样的。你这8次流产的过程中，家庭有没有什么压力给你？都什么压力？就是婚姻，婚姻面临破裂吧。都面临破裂了。对。你丈夫不理解你。对，他不理解。你能理解你丈夫吗？我能理解。对，一个家庭里没一个孩子，确实是，也是不是一个完整的家。对。是吧？那你对安泰医生说几句话？就是感谢那个陈院长嘛，感谢还有王院长，谢谢他们为我这次手术，做得很成功，谢谢他们。那个，你跟同病相怜的患者说几句话？就是希望。和我有同样情况的那患者们都到这个安泰医院来治疗吧。好，谢谢。